行行好，给口吃的吧。这穿的破破烂烂，这是什么味道啊？儿子，只要你通过爹的考验，这整个大千天下就都是你的。你这是干什么呀？这是给儿子定制的太子符，还有选上来的太子妃候选人啊。我们找了他整整20年，现在终于找到了，还不接回来册封太子？不急，既然已经得知他在雁门县为官，那咱就去雁门县试试他这官当的怎么样。如果连官都当不明白，连人都做不好，即便他是咱们唯一的嫡子，他也当不了这个太子。怎么是？脱下这身龙袍，干回咱的老本行。哪里来的臭乞丐，真晦气！要饭到夫人母亲的寿宴上了，这不触眉头吗？今天可是我娘的寿宴，这俩臭乞丐太晦气，赶紧去撵走他们！你还愣着干嘛？儿子，你可千万不能撵走我们啊！今天是岳母过寿，你这个当女儿的不能失了体面，我来处理。只要你往这碗里放2个铜板，咱就认下你这个儿子。来人，带走。胡家，且慢。20年过去了，儿子早已不是曾经那个好儿子了。你们这么凶干什么？本官不是让你们把他们撵走，而是把他们带去吃饭。你说什么？万万没想到，我雁门县境内竟然还有行乞之人。你们这个时候来这里要饭，不是来捣乱，而是来提醒本官，我这个官当的还不够好啊！好儿子，真不愧是我大钱的嫡长子。好啊，不愧是咱老朱家的种。你们先去就坐，如果对本官有什么诉求，等本官岳母的寿宴结束之后，再和本官细说。哎，带他们过去。是。朱标，这可是我母亲你岳母的寿宴，你让俩臭乞丐入席，你到底什么意思？村民办席，还知道给守村人一碗饱饭吃。我身为知县，如果连这点怜悯之心都没有，对得起父母官这3个字吗？你儿子是个好官，该公布我们的身份了吧？儿子是不错，可这所谓的儿媳，就有些叫人失望了。不急，咱先认下这个儿子再说。岳母大人在上，小婿在这里祝您福如东海，寿比南山。好，好，好，我这个女婿当真是孝心可嘉呀！不错，彪儿不仅有孝心，还政绩显著，将来一定前程似锦。彪儿啊，你有今天的成就，我和你岳父都很是欣慰。要是你的父母还在世的话，他们也一定会为你感到高兴。今天我这个当岳母的
就借我这好女婿给我备下的这杯寿酒，敬我那已经不在人世的亲家和亲家母，感谢他们替我生出这么好的儿子。敬朱大人那已经不在人世的生身父母。他们不一定就真的不在人世了吧？儿子！你是今天的寿星，这么多人看着，不宜动怒，让婉柔和彪儿来解决。哪里来的臭乞丐，认儿子认到老娘的寿宴上来了，晦气！让你撵走他们，你偏不信。现在好了，人家吃你一顿还不满足，还想吃你一辈子。难道真的是他们？你们真的是我失散多年的爹娘？还记得这个吗？你爹亲手给你做的拨浪鼓。你们真的是我的爹娘？是啊，你就是我们的儿子。咱们的儿子不仅还活着，还当了知县，娶了媳妇儿。我们的亲家真是这俩臭要饭的。看这样子应该是了。哼，我可不想认乞丐做亲家，我绝对不会让朱标认下他们。儿子，能叫我们一声爹娘吗？儿子，只要你当众认下咱们这对乞丐爹娘，你就是大千的太子，未来大千皇帝。20年没养，一上来就让人开口叫爹叫娘，是不是有些说不过去啊？沈夫人说的对，哪有20年不养，突然就跑来让人叫爹叫娘的？朱大人出人头地了，知道跑来让人叫爹叫娘了，早干嘛去了？乞丐也配当知县的爹娘？依我看，这样的爹娘不认也罢。亲家母说的对。儿子，爹娘当年不小心弄丢了你，是该送你一份大礼。这都什么玩意儿？还20年不见的爹娘呢，竟然随便拿一株稻穗来当礼物。就算是生身父母又怎样？20年不见，本来就没感情，还是一没钱二没权的乞丐贱农，认了就是自降身份。朱标，这样的公婆我可不会认。你要是还想和我做夫妻，就赶紧把他们打发走。儿子，只要你接下这株稻穗，你就可以戴上太子金冠。通过你父皇的测试了，娘果然没有看错你。儿子，你不愧是我朱鸿明的种，不愧是大千的嫡长子。20年没见了，儿子已经不是当初那个孝心可嘉的好儿子。陛下有令，测试失败，取消朱标太子资格，撤离。
是生身父母，轰走就得了，怎么还动刀呢？没看出来，这小子竟然这么狠！这受洗之日你想干嘛呀？我只是想你把他们打发走，没想让你弑父啊！他竟然比沈婉容还心狠。无论怎样，也不能对生身父母动刀啊！太过分了！他要是真这么狠心的话，我们就走。干什么你们？本官是叫来人，不是拿人，还不把刀收起来？都说千里送红包，礼轻情意重，可在本官看来，爹娘千里送来的礼物，不仅不轻，还重如泰山。很明显，爹娘早在出发前，就不仅知道我是他们的儿子，还知道我当了这雁门县的知县。他们是要我看着这株籽粒饱满的稻穗，时刻牢记民生为大，百姓碗里的吃食为大。唯有让家家户户的土地里都能长出这样的粮食，我才配得上父母官这个尊号。爹，娘，我说的不错吧？你，二老千里寻子，盘缠用尽，依旧要饭要到这雁门县来。爹，娘，如果我猜的不错，这应该是你们出发之前，在自家田地里找到的最好的稻穗吧？妹子，这就是咱认子之后要送给他的礼物，唯有他接下这份礼物，才有资格身披太子黄袍。20年了，爹娘不仅从来没有放弃过找我，还不远千里送我这么好的礼物。请二老放心，我一定让人把它裱起来，挂在我的书房，日日警醒自己，不忘初心，民生为大。所以你刚才叫来人是为了把它裱起来？爹，娘，来人，安排我爹娘上座。今天，本官要给爹娘磕头。等等，陛下有令，回去坐下，原地待命。老朱，我们误会儿子了。是啊，只是区区四品知府之家的女儿，实在是配不上朕的儿子。也罢，只要儿子喜欢，等他们磕头之后，朕就勉为其难的赏他个太子侧妃吧。爹娘，来。等等！你们20年没养过猪膘，也就罢了。今天我娘过寿，你们还一个铜板的礼金都不送。不仅如此，你们竟然拿着一株稻穗，就想认个知县老爷当儿子。这算盘珠子都崩到皇帝老儿的御书房里去了。婉柔，别再说了。怎么了？是我哪里说的不对吗？谁说不是呢？拿着一株不知道从哪家地里偷来的稻穗，就想来认儿子。依我看，你们就是看朱标现在当官有出息了，上这儿来骗吃骗喝。说什么呢你？我们说错了吗？今天是我夫人过寿，你们不仅一个铜板不送，还拿着一株破稻穗就来认儿子，你们还有脸吗？朱标，你自己来说，你这不知道哪里来的爹娘是不是过分至极？对，婉柔说的对。爹，娘，婉柔说的对，你们20年不养我，现在突然跑来，确实应该送个大礼。这稻穗的寓意虽好，可还是不够诚意。好啊！看来老话说的真不假，还真是娶了媳妇儿就忘了爹娘。
既然你嫌弃我们送的礼物，那你说你要什么，我给。老朱，你这是20年的时间足以改变很多东西。咱们的儿子已经不是当初的那个儿子了。他要钱，我们给，然后从此两不相欠。老朱，你说，你想要什么？我想要你们连本带利的还我。哼！60年的陪伴，你说什么？60年的陪伴，你说什么？我是说，我想要你们连本带利的还给我60年的陪伴。他这还不明白啊？儿子这是祝我们长命百岁呀！爹娘，这笔账你们必须不折不扣的还给我。好，好，咱和你娘一定努力的还你。爹娘，快坐下。还愣着干嘛？还不快过来拜见公婆？哼，我才不拜。你不拜，我拜。今天既是本官岳母过寿之日，又是本官找回父母双亲之日，可谓双喜临门。大家吃好喝好。你赶紧公布咱俩的身份吧。别急啊，儿子的人品自然是没话说，可这所谓的儿媳妇一家，却让人很是失望。我们还是再等等，看看他们的表现再说。哼，吃什么吃？朱标，你别忘了，本府才是你头顶上的天。本府现在命令你，将这对臭乞丐撵出去。我大胆！你是他头顶上的天，咱更是你头顶上的天。沈知府虽不是什么好人，但也见过大世面，怎么会？受命于天，既寿永昌。传国玉玺。他怎么会有传国玉玺？这……你们以为咱为什么会有传国玉玺？儿子的为人自是不错，可他这官到底做得怎么样，咱还不太确定。咱再忍忍。都平身吧！哎，都起来吧！咱以前在村里唱戏的时候，演皇帝演习惯了。看来老朱还想考察儿子的为官之道，你这多疑的性子啊！爹，您就算再怎么生气，也不能在这个时候演皇帝啊！他们要是真跪下去了，你的罪名也就跑不了了。儿子说的对，是爹冲动了。你，原来不仅是乞丐，还是更为低贱的戏子。哼，还找武生带道具来演。你就是这么当我头上的天的！我儿子是你女儿头顶上的天，我自然是你头顶上的天。我呸！你爹，没事，不用在意。爹娘，犯不着为他们生气。来，坐，儿子来处理。朱标，你不要忘了，5年前你刚刚到任的雁门县只是一个穷困潦倒的边关小县，你有如今的成就，离不开本府的支持。本府看你既无父无母，又是可塑之才，
这才愿意将女儿嫁给你。现如今，你却不经过我们的同意，就认下这对贱农乞丐做父母，你让本府的脸面放在哪里？本府现在明确告诉你，如果你还要你的前程，就把他们2人打发走。朱标，我爹在问你，你还要不要你的前程？这一家子嫌贫爱富的势利眼，老子恨不得现在就宰了他们！冷静，儿子会护着我们的。我当然要前程了。你说什么？你是聋了听不见，还是脑子不好使听不懂啊？你儿子说他要前程，不要你们。你们虽然20年没养朱标，但毕竟也给了他生命，也还没把他饿死在你们手里，所以我也不会让你们白来一趟。爹，给他们100两，也算是替朱标报了恩。为了你儿子的前程，还是收下银票走人吧。咱要你亲自告诉咱，这钱咱该不该收？你看看，你看看，这就是咱们的亲儿子。为了他这所谓的媳妇，为了他的前程，竟然要用100两断绝父母亲情，太寒心了，简直是太寒心了！这样的儿子，不认也罢，咱们走。沈万生，你可知罪？什么？什么？你问我爹的罪？我没听错吧？你竟然问你岳父的罪？是啊，他本来就有罪啊。你连皇帝都看不上，难道没罪吗？大胆沈万生，你不仅有罪，你还罪犯欺君，罪同谋反。难道儿子知道我们的身份了？不应该啊！洪明发迹之前名叫朱八，我以前也叫马秀云。儿子即便还记得我俩的曾用名，也绝不会想到朱八就是朱洪明，马秀云就是马英啊！你说什么？你说我看不起他们，就是看不起当朝帝后。不错，看来儿子当真是猜到咱们的身份了。好吧，咱这就公布咱的身份。其实您就是一位本本分分的农家汉子。我之所以说沈知府有罪，是因为陛下曾经也和我爹一样，只是一个生活在北蛮铁蹄之下、毫无尊严可言的底层雇农，甚至还为了生存当过一段时间的乞丐。你刚才一口一个贱农乞丐的称呼我爹，岂不就是看不起陛下的过去？对了，承蒙陛下皇恩，曾经的雇农只要活着都分到了土地，我爹现在已经是有地的农民了。他之所以穿成这样，只不过是盘缠用尽而已。你说我爹这种有地农民是贱农，那不就是说陛下曾经连贱农都不如？你说你是不是罪犯欺君，罪同谋反啊？好你个朱标，你竟然拿陛下的过去来吓唬我爹！你不要忘了，你有今天的政绩，全靠我家老爷的支持。要是没有我家老爷，你这知县当不久。朱标，我今天就把话说到这里。你要是不把你这对穷鬼爹娘打发走，我就和你和离，还有你的前程也到此为止了。说什么呢？谁是穷鬼？儿子，你干嘛去？你干什么去？来人，取我笔墨来。沈婉柔，罪犯七出之首，不孝公婆，本官要当众休妻。你说什么？你再说一遍！沈婉柔，我说我要当众休了你！朱标，你好大的胆子！当初若不是我家老爷赏识你，你能有今天的政绩？我当初见你虽无父无母，却颇有才学，才倾力扶持于你，甚至将爱女许配给你。万万没想到，你竟这般羞辱婉柔，忤逆于我！难道你这不是恩将仇报？不错，5年前我考中举人，虽有官身，却因朝中无人，被外派至这偏远的雁门县。如果不是知府大人鼎力支持，即便我有惊天卫地之才，也难有今日的政绩。
所以，即便你们今天对我父母百般刁难，言语羞辱，我都一再隐忍，甚至还想从中调和，不愿伤了和气。可你们的所作所为实在是太过分了！他们是我的生身父母啊，血浓于水，怎能容你们这般作践？朱标，你简直愚蠢至极！他们20年没养过你，我爹却从你上任开始就倾力扶持你，你今天竟为了这2个陌生人当众休了我！他们确实20年没养过我，但我一直记得一件事情。冰天雪地的大冬天里，我爹和我娘为了让我吃口热乎的饼，从雇主家讨来饼子后，紧紧捂在自己的胸口里，一路不歇气的跑了2里地，他们俩的胸口都被烫红了。给娘吃。彪儿吃，娘不饿。爹，那您吃。爹不饿，彪儿快吃，吃饱了才有力气。我现在终于明白，当年那饼为什么那么咸了。因为饼的一面是母亲的心头汗，饼的另一面是父亲的心头汗啊！爹娘，即便我现在已是一县之尊，也始终觉得那是我这一生吃过最美味的饼。爹娘，我不怪你们当年弄丢了我。当年赵家天下沦陷，北蛮入寇中原，逃难途中，你们虽然不小心弄丢了我，却从未放弃，苦寻了我20年。我们能在今天重逢，就已经是天大的幸运了。不错，如此说来，真不能怪伯父和伯母，他们也是乱世中的受害者。婉柔，你应该向伯父和伯母道歉。徐红英，你到底是谁的姐妹？我徐红英是你的姐妹，但更是深知孝字怎么写的大钱儿女。沈婉柔，我今天就把话撂在这里，你要是不向伯父和伯母道歉，不仅朱标大哥要当众休了你，我也要与你当众割袍断义。要我道歉？不可能！你们俩带着这俩臭乞丐，给我滚出去！这里是老子的地盘，要滚也是你带着这俩嫌贫爱富的货色，给老子滚！好，朱标、徐红英，你们别后悔！朱标，你真是个不知好歹的东西！要不是我家老爷扶持，你能有今天的地位？我女儿能看上你，那是你8辈子修来的福气。翅膀硬了是吧？本府告诉你，本府可以让你仕途光明，前程似锦，也能让你举步维艰，甚至获罪入狱，身败名裂。你好大的口气！咱倒是要看看，哪个不知死活的东西，敢让咱的儿子获罪入狱？你以为你是谁？难不成你姓朱，就是朱皇帝了？实话告诉你，我女儿今天走出这个门，明天就能嫁入吏部尚书府，比你这小小知县强100倍。别以为傍上县老爷当儿子，就能飞上枝头变凤凰。就算给你穿上华服，披上霞帔，山鸡终究是山鸡，成不了凤凰。不行，绝不能再让这一家子羞辱我的儿子。你想干嘛？跪下！你还真要给他跪下啊？我也不知道怎么了，被他那气势一唬，腿就不听使唤了。起来，给我站直喽，别丢了我的脸。应该跪下赔罪的，是你们这2个不知天高地厚的贱农乞丐！大胆！够了！你想干嘛？看在你曾经帮过我的份上，我今天还尊称你一声沈知府。你真以为你就是我头顶上的天？你说什么？你问问他们，他们头顶上的天是我这个雁门知县，还是你这个大同知府？既然朱大人捅破了你这层天，那我就表个态。我们以前之所以敬你，
以你为天，不过是看在朱大人念你救恩的份上，老夫早就想骂你们这两个势利之仆了。没有农民耕耘，你这一桌子山珍海味从何而来？没有农民织布，你们身上的绫罗绸缎又从何而来？不错，不论是我雁门百姓，还是我雁门驻军，我们的头顶上从来都只有朱标大哥这一片天。这怎么会这样？你们竟敢如此对本府！恭请府尊大人滚出雁门县。恭请府尊大人滚出雁门县。老爷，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他们怎么都帮着这个小子？不对，这个朱标绝对有问题。他早已不是我以前认识的那个需要我扶持的穷小子了。这些年确实把雁门县治理得不错，也深得民心。可即便如此，也不至于有这么多人愿意为了他公然得罪我这个知府啊！这家伙早就瞒着我和雁门县这些有头有脸的人物勾结在了一起，唯有如此，这些人才会对他马首是瞻。你以为你翅膀硬了就能脱离我的掌控？殊不知，你早已有了取死之道。你说的不错，当朝陛下和你这穷鬼贱农老爹一样，出身寒微，曾经受尽压迫，但也正因如此，他最恨当官的与当地豪强相互勾结。就凭这一点，我就能让你们一家三口死无葬身之地。看够了吗？恨够了吗？从现在起，我不欠你半分恩情。请吧。朱标，我今天就把话撂在这里，用不了多久，你们一家三口就会跪下来求本府。本官今日休妻，在外人看来或许是个笑柄，但本官借此看清了一个不孝之妇，也算是因祸得福。另外，本官今日与父母重逢，也算是双喜临门。各位继续吃好喝好。爹娘，来坐下吃饭。好。这个儿子不简单啊。爹娘，儿子在这里，敬您二位一杯，感谢二老20年来未曾放弃寻我。好，娘陪你喝。这位姑娘，多谢你一直这么支持咱的儿子。伯母不必客气，朱标大哥心系百姓，是个好官，我支持他本就是应该的。儿子，这么好的姑娘，你怎么不给爹娘介绍介绍？爹娘，她是我雁门驻军统领定远将军徐长春的千金，也是我雁门驻军之中唯一的女将徐红英。五品边将之女，品貌兼优，气度不凡。现在看来，倒是可以给个侧妃。伯父，您这是怎么了？爹，您刚才说侧什么？儿子，你听错了，你爹的意思是徐姑娘品貌兼优，文武双全，定能择个不错的良配。对，爹就是这个意思，就是这个意思。既然二老觉得我还不错，那便请二老准了我和朱标大哥的婚事吧。不瞒二老，我早就喜欢上朱标大哥了，只是朱标大哥念及沈知府的救恩，已与沈婉柔成亲，我不想让朱标大哥为难，便只能将这份心意深埋心底。现在朱标大哥与沈家的婚事已经作废，我也不用再隐瞒自己的情谊了，还请二老成全。闺女啊，婚姻大事终究得两情相悦才行，不能勉强。儿子，你怎么看？大人，您母亲都夸徐将军品貌兼优，文武双全了，您还有什么好犹豫的？不错，徐将军飒爽果敢，您心系百姓，才思过人，你们一文一武，简直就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大人，您看清了沈婉柔那个不孝之妇，又遇到徐将军这样的好姑娘，再加上寻回父母，这可是三喜临门呐！儿子这是同意了。刚走一个势利的沈婉柔，又来一个徐红英，看来还得好好测试一下她的父母才行。也好，正好借着这个机会查一查这些人凭什么愿意为了一个小小的县老爷公然得罪一府之尊。姑娘，
此事不急，不如先让咱去拜访一下令尊，再做定论。你觉得呢？对了，爹娘，今晚你们早些休息，明天我带你们去一个地方。什么地方？一个对得起您二老不远千里送来的那株稻穗的地方。我知道那里，我也去，那里满是……看来，咱们的好儿子是要给咱们一个大惊喜啊！也算不上什么惊喜，只是突然说出口，怕吓坏了爹和娘。还是明天亲自去看吧。吓坏我们！朱标大哥说的不错，贸然说出口，即便是当朝帝后，或许都会为之动容。您二位还是亲眼去看为好。好，那咱就等着看咱的好大儿给咱的惊喜，到底能不能吓到咱。儿子，一定要是惊喜，可不能是惊吓呀！要是因为这事儿吓没了你的太子之位，呸呸！娘，您怎么了？是不是饭菜不合胃口？没有没有，只是不小心被鱼刺卡到了，已经吐出来了。娘，您慢点吃，小心着点。你娘哪里是被鱼刺卡到了，她只是想把她想到的不好的事情给呸掉罢了。气死老夫了！回来的路上，我想明白了，朱标那小子肯定瞒着我们，和雁门县的当地豪强勾结在了一起。还用你说？我早就看出来了。我在雁门县留了眼线，但凡抓住他一点把柄，我就上奏告他。我一定要告得他满门抄斩。对，我要他们一家三口匍匐在我的脚下，哭着求我原谅，否则难解我今日之恨。你好大的胆子！好啊，先是瞒着朝廷私建规模如此浩大的粮仓，现在见咱不肯苟同，就纵容手下对亲爹动刀。好啊，不愧是咱的好大儿啊！原来这朱标是个私建粮仓、目无朝廷的逆臣，我这就回去向知府大人禀报此事。谁让你们拔刀的？还不赶紧把刀收起来！伯父，您误会朱标大哥了，不是他下令让衙役拔刀的，这只是衙役们听到动静后的下意识反应。有人发出反对的声音，手下就下意识拔刀相向。原来这就是满堂宾客甘愿为了你公然得罪知府的原因。伯父，您真的误会了，不是这样的，其实是……伯母这是怎么了？为何这个时候跑到朱标大哥身后去？收奴。父亲既然来都来了，为何不进去看个究竟，再定儿子的罪？怎么，当爹的还能怕了儿子？你老爹可是从尸山血海里闯出来的皇帝，岂会怕你一个小小的知县？好，咱这就去看看你这自备粮仓究竟能如何让你脱罪。儿子，只愿你这自备粮仓真能证明你的清白，让你脱罪才好。奇怪，伯父身上的气质怎么突然就变得比沈知府还要威严？当真是人靠衣装马靠鞍吗？毛再去！老朱，伯父，你没事吧？20年不见的老爹，要了解20年不见的儿子，就得从这一下子开始。你好大的胆子！你知道咱是谁吗？哼，我管你是哪个，就算是皇帝老子，只要不戴帽子，老子都要给你滚一下子！我啥子我？这是我们朱大人给我下达的死命令。哪个朱大人？还问哪个朱大人？这雁门县除了我们县尊朱标朱大人，还有哪个朱大人？对了，你们是干子的哦，连朱标朱大人都不晓得，怕不是官用来的探子哦。可话说回来，探子哪有这么笨的？都不搞清楚规矩就往粮仓里闯，怕不是不晓得史字咋个写哦。别说了，徐将军，你穿这身衣裳，我还真没认出来哦。他们是你亲戚哇？他们是张伯，
你刚才打的人是我爹。打得好，打得妙。你打了我爹，我不仅不怪罪你，还要赏你一块腊肉。朱大人，我听错没得哟？我打了你老汉儿，你不仅不罚我，还要赏我腊肉吃。就是，不罚也就罢了，怎么还赏呢？什么叫做不罚也就罢了？好啊，你还真是咱的好大儿啊！别人打了你老子，你不仅不罚，还当着你老子的面赏打你老子的人。不是这样的，朱标大哥赏他是因为他打的不是我老子。你说什么呢你？还不给你爹赔罪？妹，你还不明白吗？寿宴上的大孝子不过是做给宾客们看的表演罢了。人家朱大人都已经表明，咱不是他的老子，咱也就不认这个儿子了。你要是想留，你就留下，咱这就回家种田去，不沾他朱大人的光。儿子，你当真这么想的？不错，他刚才打的确实不是我老子。第一，他打您的时候并不知道您是我爹；第二，在他看来，他打的只是一个不守规矩的人。这句话，您是否认可？是这个道理啊，可为什么进入粮仓非要戴帽子不可呢？伯母，粮仓内有高大的粮堆，还有输送粮食的设备，不论管理的多严谨，都难免存在粮食坍塌、空中坠物的风险。你的意思是，这不起眼的东西能防空中坠物？就算不能彻底抵消坠物的伤害，也能起到缓冲作用，总比毫无防护要强。这一点，难道还不足以表达朱大人对百姓安全的重视吗？老朱，你还记得京城3号粮仓坍塌那日，你说过什么话吗？户部这些人是吃干饭的吗？怎么就不知道给做工的民夫戴个头盔？启禀陛下，头盔很重且不透气，民夫们在粮仓内劳作，若是戴上头盔，只怕还没被坠物砸死，就先被热死了。你传咱旨意，令工部想办法制造一种既轻便透气，又能防御坠物的安全盔。是。工部那么多能工巧匠，都没能造出咱要的安全盔，难道真被这小子给做出来了？你们这所谓的安全帽，当真既轻便透气，又能防御坠物？哎呦！爹，你没事吧？你知道他是我爹，还动手砸？你爹没事还好，要是你爹有半点闪失，张伯，你怎么想的？明知他是朱大人的父亲，你还敢动手砸？哪有当老汉的这么不相信自己儿子的？他不是路边捡来的老汉哦，我看不得他这么怀疑朱大人，懒得解释，只有事实说话。你们怎么搞的？竟然让陛下被人砸了！你当时不也没反应过来？哎，到我身边来说。陛下站起来了。想打架说，我不得虚你哈。你这帽子还真就是既轻便透气，又能防砖砸。赶紧告诉咱，这是怎么做出来的？吓我一跳，我还以为你要找我打架哦。咱为什么要打你？不仅咱儿子要赏你，咱也要赏你。你知不知道，你这一板砖下来，往后能救多少在粮仓劳作的百姓的性命？不错，刚才是有点懵，但也只是懵了那么一会儿而已。只要把这安全帽推广到全国各地，所有在粮仓劳作的百姓
就都不会再因梁堆坍塌和空中坠物而受致命伤害。这位老哥，你赶紧告诉咱，这帽子是怎么做到既轻便透气又能防砸的？我就是个抗满老兵，被朱大人安排在这里守门，才有口饭吃。我哪里晓得这么多？这都是朱大人教大家做的。你连自己儿子有几斤几两都不晓得，你到底是不是他亲爹哦？你，这真不愧是咱的好大儿啊！快告诉爹，你是怎么做到的？你这么看着咱干嘛？爹，您是做什么的？你一个普通农民，凭什么说能将安全帽推广到全国？还有，你一个连盘缠都不足以支撑到来找我的人，又拿什么来赏他？还不给本官从实招来！你怎么跟你爹说话的？竟敢拿老子当犯人审！不好意思，爹，职业病犯了，可您也总得给我个合理的解释啊。是啊，咱刚才一时没留神，突然就用了皇帝的口气说话，这也算是犯了这所谓的职业病。可咱还没来得及测试这个未来儿媳的父母的人品，不能暴露身份啊。彪儿，事情是这样的，当年我们去交粮税时，亲眼目睹了粮库坍塌的惨状。你爹当时就想造出一种既轻便透气又能防砸的安全帽，只可惜我们就是普通农民，没这个本事实现。万万没想到，你竟把你爹当年的想法实实在在的变成了现实。他没这个本事，可你这个县老爷有啊。我们把这安全帽卖到全国各地，还能赚不少钱呢。对，你娘说的对，你是不知道，当年那粮库坍塌的场面老惨了。可你刚才说要赏人家，你拿什么赏？怎么？你老子要赏人家一块肉，你这个当儿子的还不给？原来如此，给？怎么不给？别耽误时间了，赶紧进去吧。卖安全帽倒真是个推广的好方法，不过我不想靠这个赚钱，抛去所有成本，一个安全帽赚1文钱就够了。朱彪大哥，你还真是任何时候都在为老百姓着想啊！你自己听听，儿子自始至终都在为百姓考虑。我相信他瞒着朝廷私建这自备粮仓，绝对不是为了中饱私囊。你呀，待会儿进去之后，别看到什么就急着发火。儿子，只愿你真如你娘所说，不是为了中饱私囊。太子储君之位非同小可，既不能让无才无德之人居之，又更不能让有才无德之人居之。你这备战粮仓、备灾粮仓、活用粮仓，各有什么说法吗？好像要是不曝光我穿越者的身份，就解释不通了呀。是不好说，还是不敢说？没什么不好说，更没什么不敢说。战备粮仓，顾名思义，就是专门为戍边将士准备的粮仓，而那备灾粮仓，便是遇到旱涝灾祸之时，用来赈灾济民的。听见没有？我们的儿子造这些粮仓，是为了边防军务，为了灾荒之时百姓不愁。照你这意思，就是每年新产的粮食都不上交赋税，全都按比例自行仓储。每年新产的米、肉、盐、油，我都会按照其他州县的最低平均标准，足额上缴赋税。多出来的粮产和副食才全部入库战备粮仓。我雁门关的戍边将士必须吃最好的新粮。你看看，这就是我们的好儿子啊！雁门驻军之所以以你这个七品文官为天，原来是你瞒报粮产、克扣农税，用百姓的血汗养出来的。伯父，不是这样的，是爹。我是该说您老实，还是该说您迂腐呢？逆子！先别急着骂，我来问你，如果我把这些上给朝廷，先经知府的手，再经布政使的手，最后还要经中书省的手，才能进户部所辖的国库，几次经手，朝廷又能进账多少？是啊，咱虽然自开国以来就坚决严惩贪官，可还是杀之不尽。如此层层盘剥，再加道路损耗，朝廷又能进账多少？爹，这装满米面的9座柱形粮塔，还有这些装满肉油的方形粮仓，是我为官5年的存粮。我相信那位和您一样，不仅当过底层雇农，还要过饭的皇帝陛下，拿到这些东西后，也是用在军队吃用和备灾之上。那是当然，陛下爱民如子，那是出了名的。可他能保证我们这些县官上的税不被经手官员吃一口，发军饷的时候运粮官不吃一口，赈灾的时候赈灾官员不吃一口？
我这些米肉盐油，经手沿途官吏，到朝廷手里只剩下一半，再经运粮官和赈灾官的手，到军士和灾民的嘴里，岂不只剩下一半的一半？朱标大哥说的太保守了，只怕军士和灾民连一半的一半都拿不到。彪儿，你能提出这些问题，就一定有解决之道。只要说出你的解决之道，并让你爹接受，你这太子之位就稳了。爹，儿子之所以带您来这里，就是想让你们知道，我穷过、饿过、苦过，所以深知百姓疾苦，绝不会忘本。怎么说来着？对了，当年的屠龙少年绝不会变成害民恶龙，这话够精准。儿子不想这些粮食被拿去喂养蛀虫，这才私建这3种粮仓，直接用以本辖区的军民。儿子不想隐瞒爹娘，只愿爹娘理解儿子，相信儿子。娘相信你，娘一直都相信你。爹也相信你，可爹也有一个问题想问你。您说，陛下没办法杜绝这些蛀虫的产生，可你又怎么保证你下面的人不变蛀虫呢？高薪养廉，杀鸡儆猴，双管齐下。什么是高薪养廉？是啊，莲姐怎么和高薪放一块儿了？其实，早在娘生产之时，我就从一个灯红酒绿、制度发达的世界穿越至此，并成为了你们那刚出生的孩子。你们的彪儿之所以出生之后哭得比其他孩子都狠，那是因为我在抱怨，为什么别人穿越都是富家公子，我却出生在家徒四壁的雇农之家。可你们再怎么穷，也没让我饿死冻死在你们手里。即便20年前你们在逃难之时弄丢了我，我也不怪你们，因为你们也是时代的受害者。彪儿，你在想什么呢？哦，我只是在想该怎么和你们解释高薪养廉这4个字。那现在想好了吗？其实人都是有欲望的，真正能做到既保持清廉又全力为公的人少之又少，所以他们青史留名，被称之为圣贤。爹，您现在看来，陛下的想法是不是过于梦幻，也过于天真了？大胆！你不想活了，竟敢说陛下天真？难道您还会去告发您的亲儿子？你已经是当着皇帝的面批皇帝天真了，咱还上哪儿告发你去？兔崽子，还真机灵！你要是说不出个道道来，看咱不打死你个逆子！想什么呢？想怎么收拾我？赶紧说，怎么个高薪养光法？爹，我来问您，我被人收养，并有了读书的机会之后，我为什么要拼了命地考取功名？当然是为了尽忠报国，为百姓而谋，为君王而谋。爹，您说的都是后话了。后话？人活着，先要解决生存问题，也就是先要吃饱，吃饱之后，就要想着吃好，就像他们一样，不都是为了这个吗？唯有自己和家人都可以吃好、住好、穿好之后，才有心思去琢磨，怎么让一村、一城、一国都好。我们的皇帝陛下，不也是先保证自己能存活于乱世，才逐渐有了驱逐胡虏、恢复华夏、立纲陈纪、救济思民的宏愿吗？是啊，他也是先顾好自己，才有心思去想怎么救国救命。就连找儿子，也是有权有势之后的事情。希望你们父子2人可以真正的站在一条线上，共同面对这个百废待兴的国家。你说的对，并不是人人都是既能保持清廉，又全力为公的圣贤。咱太天真了。爹，关您什么事儿啊？对，是陛下太天真了。咱刚才不也这么责骂你来着？咱和陛下一样，都太天真了。所以，你是怎么做到让你下面的人不变蛀虫的？伯父、伯母，还是我来说吧。
我这个见证人来说，肯定比朱标大哥说的更清楚。5年前，朱标大哥出道任时，我其实是最不看好他的，总觉得他和之前的知县没两样。那你现在为什么这么支持我呢？明知故问。先说正事，再打情骂俏可好？没错，5年前。跑起来！快，都给我跑起来！红英，新到任的知县到了，要本地乡绅过去听他讲话，你带人去维持秩序。新官上任的3把火，还烧到我头上来了。我的兵是守关戍边的卫士，怎么能让我的兵去干衙役的活呢？我们这穷地方能有几个衙役？让你去你就去，这是军令。末将领命。还好有个女儿可以使唤，不然就得我亲自去干这种屁事儿。好，我这就去看看那新到任的知县到底要放什么狗臭屁。所有人披甲持枪，去县衙待命。这新到任的知县怎么还不出来？上一任知县也是这样，叫我们来听他讲话，说的倒是比唱的还好听，可我们还是这么穷。这个知县比上个知县架子还大，看来也是个说空话的主。再不出来，我可就不等了。来啦，你们身后骑驴的就是。大家久等了，本官先去换个衣服。那个兵，帮我把背篓里的泥土标本拿出来，陈列在这里。我这个年轻的知县好像和上一任不一样啊。是啊，我这辈子还没见过县老爷一身农家打扮呢。这不是我们雁门县的各种土地吗？这是我们那一片的土地，我认得。难道这些年轻的县老爷走遍了我们雁门县的田间地头？不错，本官7天前就到任了，这几天一直在走访各村各镇。本县拥有农用地82万5600亩，其中可耕种粮产地高达43万4700亩，可用牧场2万3600亩，可用建设用地8万5100亩。可这其中，绝大多数都是没有被利用的荒地，而这些荒地大多都土壤肥沃，甚至不乏可让粮食高产的黑土地。这么好的土地之上，还遍布诸多河流，就不可能穷。我在此立誓，只要大家回去动员乡里百姓都跟着我干，我就一定在任期届满之前，让大家摆脱贫困。你们穿补丁1天，我就穿补丁官服1天；你们什么时候衣服无补丁，我什么时候换新官服。在此过程中，我会招大量官吏入衙理事，等大家好起来之后，我也会给大家更高的报酬，足以让大家让家人吃好喝好住好。可谁要是不知足，利用职务之便中饱私囊，我就杀谁全家！好，先给予足以让人吃好喝好住好的报酬，再当众重惩首犯，就是高薪养廉，杀鸡儆猴，双管齐下。这就是你的高薪养廉，杀鸡儆猴，双管齐下。是，首犯利用职务牟利，你当真诛了他满门？雁门县初见起色后，一名县衙文书利用职权敛财，赃款不足100两，我当众下令将其满门抄斩。灭人满门，其中必有无辜，你良心不痛吗？怎能不痛？我比谁都清楚，一户人家之中，老人、妇孺、家眷，必有罪不至死之人。可若不狠心立威，何以震慑吏治，服众安民？若不铁血破局，怎能让雁门百姓摆脱贫苦？怎能让满目疮痍的费城变成如今这般富庶安稳的模样？诸位父老乡亲，我们是驱逐北蛮的义军，不是劫掠扰民的贼寇。他们当中有杀敌立功的老兵，甚至有本帅的义子。可入城之后，他们罔顾军令，欺压百姓，凌辱妇女，即便是本帅义子，也当斩首示众，以正军法。孩儿
拜别义父。兄弟们，别让兄弟们的刀沾上我们的血，是个爷们儿的就跟哥走。朱大帅千岁！朱大帅千岁！好样的，咱的好大儿恩威并施，真乃治世奇才啊！我儿不仅还活着，更练就一身的治世本领。这是老朱家的福气，是大钱的福气，更是天下万民的福气。爹，您这话说的也太大了吧？听着好像我已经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当朝宰辅一样。伯父，您不觉得奇怪吗？寻常的田间老农，怎么能说出这样的话来？彪儿，你爹的意思是，你如今虽只是一县之尊，但你年纪轻轻，才华绝世，凭你的本事，将来必定前程不可限量，不愁做不上宰辅之位，甚至能比宰辅的位置更高。比宰辅还大？看不出来，伯母的格局居然这么大。只要朱彪大哥有这份志向，我和我爹必定鼎力相助，将来定让二老安安稳稳地做太上皇和太后。你胡说什么呢？当朝陛下虽然执政上存在些许不足，但他驱逐北蛮，收复河山，对大钱有再造之功，不许胡说。哦，我错了。这丫头不错，她虽然不忠于你，但她忠于我们的儿子啊。你的意思是，他这番让咱们退位的忤逆之言，反倒是替他坐稳了太子正妃的位置？你就说成不成吧？成，不过咱们得先去见见他的父亲，只要他爹人品端正，家风清正，这事儿就成。彪儿，你这官当得不错，爹很是欣慰。如今便带为父去拜访一下这徐丫头的父亲吧。伯父伯母，我带你们去。你们还不知道呢，朱彪大哥的本事可不只是治世安民，咱们雁门关的所有军械全是朱彪大哥亲手改良督造，无论是甲胄的防御力，还是兵器的威力，都远超朝廷发下来的那些破烂货。你说什么？你说这些干嘛？我爹娘就是都是老实人，你别吓着他们。怎么会吓到？哪个当爹的当娘的不为儿子有出息而骄傲？是吧，伯父？你看看，这就是咱们的好儿子。咱现在总算是知道，你的才华都用到哪里去了。你思官服立事，是为了收拢民心，让他们替你积攒粮草；你依附沈万生，是为了让他助你发展地方，修筑城池，高筑城墙；你私造军械，施恩于驻军，则是为了让他们替你关起门来做皇帝。好一招高筑墙，广积粮，缓称王啊！一切咱可以给，但绝不能来抢。朱彪，你太让咱失望了。怎么会是这样？儿子，别光愣在这里看着呀，赶紧向你爹解释啊！伯父，你有误会。没什么好解释的，随他怎么想。你逆子！逆子！听我号令，随时护驾。啊！我刚把他私建粮仓的消息传递出去，刚回到这里，他就又要高筑墙、广积粮、缓称王了。我得把这个消息也传给知府大人。爹，我是真的有点烦你了。逆子，你说什么？我说，我有点烦你了。我问你，从我们父子相认到现在，哪次不是你听一半就骂我逆子？可结果呢？是啊，每次都是我前脚刚怒上眉梢，后脚就喜上眉梢。我不想再解释一个字，你爱怎么想就怎么想。你愿意跟着去看就跟着去看，你不愿意跟着看，我就派人送你回府休息。根据情报来看，再过不久，北蛮齐王帖木儿就会带领大军来犯。我们去兵工厂看看。是，大人。这家伙不仅私造兵甲，还私设军务。又怀疑上了是吧？
他可是你亲儿子，你就不能去看了再说？咱还成众矢之的了？妹子，儿子，等等咱，等等咱啊！走走走，这以后啊，只要这未来太子不对陛下出手，我们就不用戒备了。不错，反正戒备了也是白戒备。早该想到了，毕竟陛下在皇后娘娘面前，也就这点出息了。也不知道是不是错觉，我老觉得那里有人。朱标，我今天就把话撂在这里，用不了多久，你们一家3口就会跪下来求本府。难道是他的人来找这未来太子的罪证？大哥，你的意思是，那混蛋知府或许派人来过？为了以防万一，把陛下的龙袍、娘娘的凤服，还有我们的制衣，全部准备好。是。老爷，是不是朱标那畜生又有什么消息了？不错，老夫也万万没想到，朱标那小子竟然还有反心。爹，会不会是你的人看错了？朱标虽然当众羞我，着实可恨，但他一心为民，不像是有反心之人啊！绝不可能看错，为父经营多年，这点把握还是有的。上一封飞鸽传书说他瞒着我们私建粮仓，这封飞鸽传书又说他私造兵甲，暗通雁门守将。他不意图谋反，为何存粮造假？女儿，我们都被他骗了。他在老百姓面前假装正义也就罢了，可在你这个枕边人面前也不说实话。他从来就没把你当妻子过啊！现在看来，从他接受我的帮助开始，就是在利用我们，实在可恶。甚至，他早就和徐红莹那妮子苟合了。意思是说，就算没有他那乞丐爹娘认亲这一出，他造反成功后，我也当不了皇后。只怕他当了皇帝，第一个死的就是我们啊！我现在是越想越觉得这畜生不是人，越想越觉得他当众认亲，当众背弃我们，是在宾客们面前假装孝子。要知道，寿宴上的宾客足以影响整个雁门县，甚至是大半个大同府。朱标，你怎么能这么对我？我要你死！我要你们一家3口都不得好死！对，绝对不能让这小畜生好过！事不宜迟，老夫即刻进京告他。对了，女儿，布政使家的李公子不是一直喜欢你吗？你爹进京告他，我们就和李公子一起抓他，分头行动，省得夜长梦多。好，我这就去给李公子写信。来者何人？我是朱大人外派石侯，有重要情报。对口令：日月山河永在，大前江山永在。放行。朱大人和徐将军在兵工厂，你直接过去。多谢。可以啊，老徐，还真是人靠衣装马靠鞍，换上朱标大哥为你定制的新甲胄，立马就有个大帅样了。什么老徐？我是你爹。毛手毛脚的，可别给我打坏了。这就打坏了？岂不是说我朱标无能？末将不是那个意思，只是太过喜爱您为末将定制的这套新甲。
您是五品上将，我只是7品县官，可别在我面前自称末将，省得我爹给我扣上高筑墙、广积粮、缓称王的帽子。你爹还没死呢！爹，您说什么呢？伯父伯母就在，伯父伯母不见了。3位大人，此处便是雁门兵工厂。这就是彪儿创办的雁门军器局。这里不叫军器局，叫做兵工厂。这里叫什么？重要吗？咱是真的不想把它往坏了想，可你告诉咱该怎么想？就这规模，就这产量，再这么造下去，都可以炮轰京城了。不错，再这么造下去，确实是要不了多久就可以轻松拿下京城。逆子，你还说你不是逆子？爹，您这话有错。咱说错什么了？你应该说逆子，你还说你不是逆臣，有区别吗？当然了，这开口的逆子是您以父亲的名义称呼我，至于后面那个称呼，则是您以臣民的身份替皇帝斥责我。您又不是皇帝老子，怎么能替皇帝斥我为逆子呢？你爹就是皇帝老子，你怎么还……朱大人，您来了正好，省得我去衙门找您。按照您的要求，我雁门驻军、骑兵、步兵、弓箭手、火铳手、炮手，合计2万大军，已全部按照朝廷划拨装备数量进行换装。切记，一定是按照朝廷划拨数量进行换装，不可多造。您到任5年，第3年才有钱建厂，建厂又1年，真正投产也不过半年，能换装完成就不错了，哪还能多造啊？我知道您只是觉得朝廷的装备太差，想让我们的子弟兵身披防御更好的甲胄，使用杀伤更强的兵器，尽量少做牺牲，这才建厂换装，并不是想炮轰京城。就怕陛下知道后，怪您私造兵工，却不顾您心系军民的良苦用心啊！咱来问你，他造这兵工厂，只是因为他觉得朝廷划拨的装备太差，想为雁门驻军换装？是啊，一件都没有扩装。是啊，除了维修配件和朝廷规定的成品配件，一件也没有扩装。不是你谁啊？问个问题跟审讯罪犯似的。咱是……他是我爹，老怀疑我是不是要造反的爹。你爹还没死呢。李叔，说话的时候过脑子可好？你看，这可不能怪我啊，人家老李的第一反应也是这句话。朱大人的父母不是20年前逃难之时就走散了吗？九死一生的事儿，我这么脱口而出也可以理解。毕竟像当朝陛下这种雇农出身还逃过难当过乞丐的皇帝就这么一个，换做旁人能活下来都很难。这位老哥，咱不怪你，咱只是什么指示？你还怪我？你有什么脸来怪我？你攒个屁呀攒！你别这么看着我，我告诉你，你是朱大人的爹，不是我的爹。怎么，想打架还是怎么着？我告诉你，我可不怕你。说句倚老卖老的话，朱大人还得叫我一声李叔，咱俩指不定谁叫谁哥呢。你要不是朱大人的爹，我还不会这么不客气。就因为你是他爹，我才这么骂你。好，咱姑且叫你一声老哥，老哥哥还请赐教。怎么就因为咱是他爹，你才这么骂咱？赐教就赐教，首先，我不是他爹，我只是他治下的一个小老百姓，我都这么相信他。你这个当爹的，你自己睁大眼睛好好看看，这孩子都委屈成啥了？他是我们的父母官，可说1000道1万，他也只不过是一个渴望得到父母认可的孩子啊！我不管你们是哪里跑来的，也不管你们是怎么相认的，既然朱大人说你们是他的爹娘，
我就认。可我能不能麻烦你们相信他，认可他？不论是他的为官，还是他的为人，我老李都可以用命来担保。李叔，别说了，我和爹娘20年不见，他们还远不如你们了解我。也别怪他们。爹，我不怪您，我只是因为您老是误解我，这才……爹，父子之间没有隔夜仇，对吗？不说了，爹，不说了。儿子明白，儿子都明白。好，咱的好大儿啊！儿子，恭喜你，你终于成为了大前开国皇帝认可的太子殿下。儿子，你是一位真正的父母官，为了奖励你，爹要送你一份大礼。太子殿下已经通过考验，现在下去为太子殿下加冕。是。且慢！可在送这份大礼之前，咱要弄清楚一件事情。您说，儿子自当知无不言。你这兵工厂虽然看着不小，可和拥有诸多作坊的朝廷军器局比起来，还是不够看啊。你是怎么做到仅用半年的时间就生产出2万大军的兵器甲胄的？而且还是一支兵种齐全的边防大军。最为关键的是，造出这么多兵甲，还都比朝廷划拨的要好。你们怎么还那么多问题啊？这是你们该关心的吗？李叔别这么说，伯父和伯母也是出于好奇嘛。我们第一次听说朱标大哥的流水线作业法之时，不也是这样，不刨根问底就不罢休？人都是好奇的，可以理解。流水线作业法是个什么法？是啊，彪儿，赶紧给爹娘说说。这个一时半会儿说不清楚，还是去车间自己看吧。一片片零散甲片，只是放在这移动履带之上，流转数道工序，出来便是成型甲胄半成品。原来这就是彪儿的流水线作业法。1道流水线完成部件成型，再经2道流水线整体组装、打磨、配饰，便可直接产出成套完整甲胄。此法最妙之处，便是在于工序拆分，专人专岗。工匠只需要深耕1道工序，便能熟能生巧，精准无误，既大幅提速，又统一规格，严苛品质，速度与精良兼得。我儿，真乃旷世大才啊！你这婆娘，夸儿子的时候怎么不带上咱？他是你儿，更是咱的好大儿。儿子，这回你是想不当太子都不行了。儿子呢？他是你儿，更是咱的好大儿。老弟啊，我还是喜欢你那怒不可遏、一口一个逆子的样子。好了，笑个没完是吧？咱儿子呢？刚有人找他，他说在大门口等我们，要不我们现在过去。对了，那东西是怎么动起来的？是啊，老李，那东西到底是怎么动起来的？好吧，
我这就替朱大人为你们这俩好奇个没完的爹娘解答。什么？这也是彪儿的手笔？没错，若是没有朱大人巧思设计，这条传送带永远不可能自行运转，永远不会停。永远不会停。朱大人巧妙改造传统农用水车与龙骨翻车，将自然流水之力转化为持续机械动力，水流不绝，动力不止，传送带便可日夜轮转，永不停歇。借天地自然之力，融前人技艺之智，推陈出新，巧思创新。我儿这才是真正的大智慧啊！真不愧是咱老朱家的种。哎，怎么不骂了？我还等着听你一口一个逆子呢。懒得跟你们打趣，咱找咱的好大儿去。大人，算上我的返程10日，北蛮齐王帖木儿亲率20万北蛮大军，3日之内必定兵临雁门关，还请大人速做决断。我知道了，再探。是。从即刻起，我只给你12个时辰。2万边关大军的全套军械甲胄，务必全部配齐，交付到位。是，大人。等等。啊，大人，您这是？我这一礼，不为官，不为权，我带驻守雁门关以及镇守雁门县长城段的2万雁门子弟兵，向你，向兵工厂所有匠人郑重一拜。许多子弟兵年纪还没我大，他们能否身披坚甲，少受死伤，能否活着打赢此战，归家团聚，全谢你们手中匠心。好，这一礼，我老李替全场工匠，替所有匠人弟兄接了。心怀百姓，体恤兵卒，尊重匠人，我儿当真爱民如子，爱兵如子啊！这一刻起，你不仅是咱朱八的好儿子，更是大前开国皇帝朱洪明的嫡长子，大前国的太子殿下。儿子，爹许诺你的那份大礼，如今可以送你了。兄弟们，撤了，下山拜见我们的太子殿下。这身包袱背了一路，总算能卸下来了。你们背滚浮玉带靴子还好，不怕磕碰损坏。我背的是太子冕旒冠，丝毫不敢磕碰，一路小心翼翼，简直就是背了一座大山。走走走，赶紧下山，别再有什么变卦。等等，怕是真有变卦了。只要是爹娘送的礼物，哪怕是老家一捧泥土，一缕鸡毛，儿子都满心欢喜，尽数收下。不是，咱这次要送的是……但眼下军情紧急，我必须即刻回衙，部署全城防卫。什么泥土鸡毛？咱难道只会送这些寒酸东西？谁让你又是扮乞丐考验儿子，又是拿稻穗来考验儿子的？他刚刚说回去做什么？回衙门部署城防呀。他竟然还精通城防作战。你们这位儿子会的东西多着呢，你们往后惊讶的地方还多得很。同样是姓朱的，当朝陛下的那些皇子，跟朱大人一比，简直天差地别，根本就不成器。爹说的没错，如果朱标大哥是储君太子，我大前的未来必定风清气朗。不是，你还真想当太子妃呀？我告诉你，他真要当了太子，你们这门婚事，我第一个不同意。爹，您乱说什么呢？我可不想当什么太子妃，我只想陪在朱标大哥身边。但我说的是实话，如果朱标大哥是未来君主的话……等等，听你这话，你不仅对当朝皇子不满，对当今陛下也心存怨念。本将军本就对陛下有所不满。小的过关了，老的又来啊！当年抗满起义，除了当今陛下，
还有汉王陈大亮。我本是陈大亮麾下副将，主公败北之后，我们一众残部尽数被当今陛下收编。陛下北伐之时，我随军拼死作战，屡立战功。可后来陛下大封功臣，却彻底忽略了我们这些非嫡系旧属。我拼杀半生，只落得一个五品边将，此生连面圣领赏的机会都没有。但我从未怨过家国，只要我还能守得住这边关，护得住关内万家灯火，不让北蛮铁蹄再踏我大前疆土，我便无怨无悔。这便是我爹最耿耿于怀的地方。陛下坐稳江山后，渐渐遗忘了他们这些虽非嫡系，却同样为国拼杀的老兵功臣。就像用板砖拍您的那位巴蜀老兵，也不是陛下嫡系义军出身，可也是因为随陛下北伐，这才伤重留在了雁门县。这些被朝堂遗忘的老兵，一直都是我们的父母官朱大人在替陛下尽心照料。还在聊什么？赶紧回城，正事要紧。好嘞，咱这就来。你们几人立刻快马回城，全城布防，暗中值守，严防沈知府一行人暗中发难。是。老大，你真觉得那沈万生早已派人暗中窥探？不确定，但小心为妙。走，我们也赶紧跟上。婉柔，这朱标真是不长眼。放着你这般绝世佳人不要，偏偏跑去认一对乞丐当爹娘，简直愚不可及。他可不笨，他从头到尾都在利用我，利用沈家。他私建粮仓，私造兵甲仓反心，还与徐红英不清不楚，将我蒙在鼓里，百般欺骗。今天定要让他们一家三口好好尝尝背弃我沈家、忘恩负义的下场。此等不仁不义、暗藏反心的乱臣贼子，无需你们动手，本公子替你们亲手拿下。这些望楼原本是军用，我建设在城里，平时可掌握道路治安。但凡有盗贼，如果不一辈子躲在屋里，就必定落网。这叫做人工天网系统。一旦战事开启，各望楼可接力传递旗语，县衙军令无需奔走，瞬息便可直达雁门关前线，全军同步响应。朱标大哥，这叫什么系统来着？说了多次还记不住，这叫视觉通信系统。本是戍边军用设施，被你改良活用，维稳城防，治理民生两不误。我儿当真智勇双全，治世有方啊！老亲家，你方才还扬言不许红英做太子妃，等回到县衙之后，我便亲口赐婚封妃。我倒要看看你到底敢不敢反对。怎么回事？大人，望楼旗语急报，沈婉柔前世携布政守之子赵公子，率领100名轻骑兵直奔县衙方向而去。南门守军为何不拦？赵公子手持布政使文书，属于合规过境，南门守兵无权阻拦，只能以旗语急报，请大人速速定夺。来得正好。朱大人还没回来，今日想要硬闯，就从我等尸身上踏过去。朱大人是百年难遇的好官，为民造福，守城护民，你们凭什么无故拿人，恶意构陷？没错，没有朱大人，就没有今日的雁门县，谁也不许伤害朱大人。我这把刀杀猪10年，今日若能斩几个污蔑清官的乱臣贼子，也算值了。诸位乡亲，切莫被朱标的伪善外表欺骗，他私建粮仓，私造大量兵甲，暗中蓄势，蓄意谋反，狼子野心，昭然若揭。没错，他就是个欺世盗名、披着人皮的奸佞小人。乡亲们，你们都被他平日里的小恩小惠蒙蔽了双眼，所谓的大奸四忠，说的就是他朱标。各位乡亲，我曾身为知县夫人，我出钱办学，施医赠药，体恤孤寡，真心实意的辅佐他。我当初那般倾力支持他，为何如今却要亲手带人捉拿他？难道我无缘无故狠心绝情吗？就连我父亲也是昔日最看好他，如今却亲自进京告发，这一切都事出有因啊！我不信，我只信朱大人。如果没有朱大人开仓救济，我和娘亲早就饿死在寒冬里了。你个黄毛丫头懂什么？再敢胡言乱语，老娘撕烂你的嘴！你是坏人，一看就是坏人。区区刁民稚童，也敢当众过造，该死！谁敢伤我雁门百姓？
可恶！他为什么能让全城百姓如此拥护？乡亲们，别被他蒙蔽了！他越是装作正直爱民，内心越是奸险，城府越甚。我昔日也曾尽心善待你们，造福雁门，你们为什么偏偏不信我？婉柔，不必多言，这群刁民，还有这伪善的朱标，统统都该死！还愣着干什么？拔刀杀！所有衙役护住身后百姓。儿子，从今往后换爹来护你。还有娘。爹，娘，你们这是？锦衣卫何在？锦衣卫在！锦衣卫在！锦衣卫在！大前开国帝后在此，谁敢惊驾？臣锦衣卫指挥使毛强拜见皇帝陛下、皇后娘娘。拜见皇帝陛下、皇后娘娘。拜见皇帝陛下、皇后娘娘。请太子殿下换靴。